没有想过电脑如何给出这么多答乱呢？是随便乱给的吗 ？No， 这后面有点学问哦。先想想人要怎么弄乱方块，我就随便转几步啊。这的确是其中一种方式。用比较精确的叙述来说呢，每次要转一步的时候，从六个面三个转动方向，总共18种转动方法，从里面随机挑一种转法，就好像在甩骰子一样，每一步要怎么转都是公平的决定。不过呢，这并不是 WCA 官方打乱3×3的方法哦。在介绍官方怎么打乱之前呢，先看另一个类似的问题。要怎么随机出现在地图的某一个地方呢？一种方法呢，就是从家里出发，随机决定一个方向走一步，然后再随便选一个方向走一步。走了很多步以后呢，就像是你随便出现在某个地方了。不过如果今天跟你说有另外一种随机的方法呢，把地图上所有可能的点标出来，搜集起来，从这么多可能的点里面随机选一个，直接一次飞过去，这样也是随便出现在某个地方。所以我们现在有两种随机的方法，一种是每一步的选择有限，但走了很多步慢慢走出去，这个叫做随机的步骤。而另外一种呢，则是从很多很多的地方直接选一个，这个叫做随机的状态。虽然这两个听起来都很随机，不过结果不太一样，后面会示范。那回到魔术方块，随机步骤的打乱呢，就是我们很熟悉的影片一开始的方式。那随机状态的打乱是什么意思呢？随机状态就是把方块所有可能的组合里面呢，总共4000万兆种，这么多可能的方块里面随机挑一颗。可是这数字超大，大到不可能把全部的组合列出来再挑一颗，那怎么办呢？我们可以这样做，把角块边块拆掉后，一次随便拿一颗，随便方向组回去，这样子和所有组合里面随机挑一个呢，两者是一样的。当然要确认这样子乱组出来的方块能够解出来，所以最后两颗边块的位置，以及最后一颗边块和角块的面向呢，是受到限制的。不过呢，看到这边你可能觉得不对劲哦。我们在解的时候拿到的明明是打乱的转动符号，不是一整颗方块啊。那一颗乱掉的方块要怎么变成打乱步骤呢？这很简单，先让电脑去想办法还原这颗方块，把解好的步骤计算出来以后呢，然后把这个还原步骤反过来做，就是打乱的步骤了。所以现在问题就变成，究竟电脑怎么解方块呢？这么厉害，人工智慧吗？算也不算，我之后会拍另外的影片详细讲解。大致的概念呢，是暴力搜寻。魔术方块转动组合实在太多了，所以是分两阶段来搜寻。你可以想象，如果你在台南要去台北市看101的话，要怎么去呢？先研究怎么到台北市，找几条不错的路线到台北市的哪个地方都行，等到到了台北市以后呢，再来研究要怎么去101。想了解更多吗？没有问题，有没有看到那个红红的订阅呢？按下去你就会得到最厉害的解密，完全不藏私哦。不过看到这，你有没有这个疑问呢？干嘛这么麻烦？随机步骤、随机状态，这两个还不都是一样的呢？不一样哦。假设这是我们的地图，可能到的地方有7749个，随机状态就是选到每个地方的几率都是一样的，公平的49分之1。但是如果你用走的随机步骤的情况之下呢，几率会长这样，有些比较远的地方走到的机会并不高。换句话说，除非真的转了很多很多步呢，否则机会并不一样。甚至像 Square One 在某些状态你可以切过去，但在某些状态呢是不行的。就好像是地图有墙壁有小巷子，有些地方你不直接飞过去的话呢，是比较难走到的。 WCA 规则规定，官方产生的转乱步骤所有状态出现的几率要相等，这就是随机状态。不过呢， WCA 规则也有提到例外，
五阶、六阶、七阶和 Megamix 五模是用够多的随机步骤来转烂的，也就是影片最最一开始提到的方法。大概可以想象这些方块太复杂，要用电脑解也不是这么容易的。此外，有些非 WCA 官方的打乱器呢，也有可能是用随机步骤来提供打乱。目前 WCA 官方的打乱呢，是用一个叫做 T-Noodle 的软体，它还有提供给人下载，甚至还有程式码，有兴趣的话可以玩一玩哦。总之呢，三阶魔术方块的打乱是从4000万兆所有可能的组合里面选一颗，然后用电脑把它还原，再把还原步骤倒过来，就是打乱了。所以其中最关键的就是电脑它究竟怎么还原方块呢？我会再拍影片讲解。那在我拍好之前，先看看 YouTube 推荐给你什么影片吧。